发动机异响，不管是谁遇上了，都会担心车子突然抛锚损坏，把我们扔在半道上。那我这期视频要分享的异响呢，让你看完之后自己做的心中有数，说不定还能给你省200块钱。如果你发动机舱的异响是类似这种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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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嘎吱嘎吱这种杂乱的类似轴承的异响，就像视频里这种声音，那不用担心咱们基本上可以断定是发动机各个皮带轮发出来的。那比较常见的就是这个发电机的皮带轮损坏了，实在举不动了，我操，这东西真重啊！操！各位车友请注意，会出现皮带轮异响的发电机，只有这种带单向轮的发电机。什么叫单向轮？大家看这个皮带轮都一样的给大家演示一下什么叫单向轮。来，我们看这正常，外面的皮带轮转，里面的转子也在转，是吧？那我挡着转子，皮带轮就转不动了。但是我削的这个地方看单向轮，外面可以反向转动，这个就叫单向轮。如果不是单向轮，它是正反卡住都是转不动的这个只有一个方向转不动，就叫单向轮。还有一个明显的区别，单向轮它一般都有盖子盖着密封住的非单向轮呢，这个地方都是打开的，可能是不怕它生锈那咱们反过来想不管什么车都有发电机，那发电机有单向轮的，还有非单向轮的，都能帮助我们车子正常使用、正常发电。你突然搞一个单向轮的东西出来，有啥作用美其名曰让发电机发电更稳定，因为它有单向轮这个反向运转的能力，不会被这个发动机突然加速或者是突然停止给突然限制住让它即起即停，就会让我们发电机更平稳。说是这么说，说的很好听，但其实对我们车主来讲是一点好处都体现不到，反而是这个轮子会容易坏，我们要花钱去修它。我们这就讲一下怎么去更换这一个发电机皮带轮的单向轮。第一步当然是把发电机从车上给拆下来。那有人会说了，阿斌这个发电机拆才是最难的，我想看你怎么把它从车上拆下来。这个我不管因为它一般都藏在不容易操作的这个发动机底部，家家都有辆难拆的车，我就不管了。因为看我的车友看我视频的车友他不一定都是这一辆奥德赛，所以我直接示范这个怎么更换单向轮。来，更换单向轮首先要把盖子给它打开，因为这盖子一般都是塑料的可能防止里面生锈吧，保证里面干净。好，大家看一下，打开之后是这种异形的螺丝，眼睛亮的已经看到了我这种专用工具33尺，但是这个东西我找了一下没找到专用可以匹配上飞轮接头的，不管是大飞的1/2还是小飞的1/4，它只有这种纯圆的，怎么办呢？它奶奶的还是个专用的组合工具。你看里面还有一颗螺丝，6角花齿我们叫内梅花 T50 的型号 ，T50 的型号，看得这样套进去注意这都是给咱们小白车主看的汽修店可用不着这些。咱们首先用一个大飞接上这个 T50 的套筒接上这个，然后用一把机轮扳手，好，调成这个方向接进来然后套进去，好，这样就形成内外两个了。大飞固定内部的轴承不动，这另外一个机轮扳手呢是来拆外面这个单向轮的，这个调整一下，好，已经松了。因为我之前偷偷使过劲了不然这玩意非常难拆。你们不要看我视频轻松就觉得这东西很好拆，哟，还不能拿掉。好，直接这样 ，OK。单向轮拆下来了，大家看你看，这样是可以转动的，这样才能带动发电机发电，这叫单向轮。更换它呢，成本也不高，这玩意40-50块到70-80块都有。我在某宝搜索了一下还是搜索的这个大品牌法雷奥价格也不贵，咱们自己买一个回来把它换上去。如果你交给人家去维修没有个200-300是搞不定的，咱们自己如果能动手的话，是不是给你省200块钱？那有些人呢，可能直接把整个发电机总成都给更换了，也是有可能的怎么样，兄弟们，是不是简简单单又学了一招汽车知识又加一点？希望下次可以帮你真的省到200块钱。但是要记住非单向轮的发电机皮带轮是不存在这个异响问题的大家一定要注意。特别是关注我比较多的是奥德赛车主这个奥德赛 RB1、RB3 都是不存在单向轮的。